噔噔噔噔！你看，给你买了最喜欢的蛋糕。我不吃，我要减肥。怎么 <coughs>、嗯啊啊啊啊啊？今天抢了你的董总，生气了？没生气啊，商场无夫妻，我自己说的。 不生气就好，那我就放心了。换衣服去站住！嗯，坐下。怎么了？不是说不生气吗？老实交代，今天晚上跟谁应酬去了？荣兴的何总。 那贾元吉又什么时候变成了你助理？贾元吉，就这半年。那苏畅呢？我总不能让人苏畅当我一辈子的助理吧？他升 V P 了。况且贾董也希望把贾元吉放在我这儿历练历练。袁总藏的可真深啊！要不是今天被我撞见，我到现在都不知道吧？ 正是因为有贾元吉在我身边，我现在方圆十里寸草不生，都不知道贾元吉帮我挡掉了多少桃花。是正是因为贾元吉在我，才更不放心。为什么呀？这样就会有更多花围着你们转啊！外面那些野花，哪有家里面这朵花好啊？多香！ 哪儿香、啊？这儿香。有钱花。走了，睡觉去。嗯。叶帅。嗯。你说，我是不是陪你的时间太少了？ 怎么突然这么说、啊？没什么，就今天下午跟丽丽闲聊，她觉得我太拼了。你呀、啊，现在正处于事业的上升阶段，忙一点是很正常的。我呢，尊重你的一切决定。可是作为你男朋友来说，我当然是希望你可以轻松一点了。 轻松一点，的你养我，我养你啊！我又不是养不起，再多来几个我都养不起。啊！处女的春秋大梦，还想多养几个。我说的是女儿，儿子，可不是多养几个吗？快睡觉吧。晚安。晚安。我爱你。我也爱你。 嗯，这个我知道。巴西的并购贷款是不是还卡在银行那边？我今天约了刘处再谈谈看，这个你等我消息吧。好，其他先不说了，等我回公司处理。嗯，挂了。去哪儿啊？送你。去环球港，记得打表哦，师傅。你刚刚说的那个刘处。 是不是银行负责贷款审批的刘丹？对啊，最近有一个审批一直卡在银行那边，今天约了刘叔吃饭，打探一下到底什么情况。这样啊，是么？你认识？啊？之前和他打过交道，我跟他关系倒是挺好的。怎么样，需要帮忙吗？ 无事献殷勤，非奸即盗。什么企图、啊？这不是抢了你的董总吗？好歹也得还你个人情啊。如果你需要帮忙的话，没问题。但是，一切行动听指挥。<laughs> 到了地方，听我指挥，配合我行动。好啦，不枉费我平时那么疼你，我你要好好表现哦。是的，女王大人。